各位朋友，大家好。今年第6号台风维帕在今天的凌晨2点于菲律宾东方海面形成，预计未来它将会逐渐朝西通过巴士海峡。由于它的暴风圈将接近台湾南方的近海，因此气象署在今天上午11点30分发布了维帕台风的海上台风警报。台风预计在今天晚上到明天将会是最接近我们的时候。在这段期间，东半部地区要注意可能会出现豪雨以上等级的强降雨，请东半部的朋友要严加的戒备。而台风预计将在今天晚间逐渐的接近巴士海峡，在明天通过台湾的南方进入南海，因此在这段期间将会是台风距离我们最接近的时候。而以这个移动的方向跟趋势，气象署目前发布的警戒区域包括了巴士海峡以及东沙岛海面，也请这些海域航行作业的船只要严加的戒备。在今天白天，也就是今天上午一直到入夜8点之前这段时间东半部地区的降雨将会越来越明显，而且在今天下半天开始，在花东地区可能就会出现局部的大雨。而西半部地区属于背风侧，在早上、中午这段时间，其实都还是高温炎热的天气，尤其西半部的高温有机会来到34、35度以上，特别是苗栗以北地区有机会出现局部36度的高温，金门地区也有35度的高温，所以提醒大家，白天这段时间在西半部活动还是要慎防中暑。不过中午过后会有一些局部的午后雷阵雨出现，尤其南部地区中午过后也会出现局部的大雨，所以提醒大家，其实今天下半天的天气都会有些变化，要多加的留意。可以看到，到了明天白天，雨势会更大。那我们要提醒，东半部到恒春半岛会出现豪雨等级的降雨，尤其是花东的山区可能出现豪雨以上更大等级的降雨，提醒花东地区的朋友一定要特别的注意。而在明天台风逐渐进入南海之后，在我们南部地区降雨的状况也会变得比较多，会有一些间歇性的阵雨。不过整体的雨势跟降雨的范围要看台风到时候的位置离我们的远近而定，这个部分气象署也会持续观察。因此气象署目前发布强风特报，要提醒新竹以北、宜兰地区以及东南部，还有接下来明天台风往西移动之后，屏东、高雄的沿海都会有比较明显的强风出现。另外，在高山地区，尤其是我们中央山脉附近的棱线高山也会出现强风，还有金门、马祖也会逐渐出现比较强的风势，提醒大家要多加的注意。